6月10号，伦敦时间晚上9点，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匆匆忙忙地从英国兰开斯特宫里走了出来。I have to go back to Washington to testify before Congress tomorrow. We have had 2 days of the productive talks. They are ongoing. My colleagues, Secretary Lechnick and Ambassador Greer, are going to be continuing as needed with the Chinese delegation. So thank you very much.他又在第二天一早参加美国众议院搞的一个听证会，中美商贸谈判代表还在兰开斯特宫里挑灯夜战，继续进行谈判。据场外的记者证实这次谈判实际上双方比较焦灼，中间一度还陷入到了僵局。What is the mood around them this morning? Because I know that the rare earth minerals was a topic you brought up yesterday. Yes, a tense spot here, but the mood actually appears to be optimistic, Errol. 所以谈判非常的不顺利，直到贝森特离开兰开斯特宫的时候这时候已经是晚上9点了，双方的谈判还在继续。据美国的谈判代表讲这次谈判呢是从6月9号开始的，一直谈到了6月10号晚上。如果6月10号谈不完，还会在6月11号继续来谈判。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次谈判这个双方的确是谈判的过程中间非常之艰难。我们今天就来讲一讲中美双方在伦敦进行谈判背后的故事应该说中美这次伦敦的谈判呢，延迟了差不多整整1个月的时间。上个月5月份，中国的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跟美国的财政部长贝森特在日内瓦举行了一次谈判。那次谈判，双方围绕的是关税问题展开了谈判。谈判的结果，双方几乎是皆大欢喜最后呢，美国是保留了第一次贸易战中间的25%的关税，以及这次过程中间年初20%的芬太尼的关税，再加上这一次呢10%的关税。而中国呢，对美国输入中国的商品呢加征10%的关税。这个结果应该是双方都可以接受。但是按照日内瓦谈判的这样的一个框架双方的这贸易战呢有90天的这么一个过渡期，也就是说要在8月12号之前，双方要达成一个具体的协定。也就是说，这之后马上双方要就具体如何落实双方的整个这个框架要进行细化的谈判，要达成协议嘛。结果这一拖就拖了1个月。为什么呢？因为这之后很快就发生了很多事情首先是中美日内瓦谈判结束的第2天，美国就宣布在全球范围内对华为芯片进行制裁。你所有的企业，你只要用华为的芯片，就违反美国的出口管制。另外一个方面就是特朗普前一段时间不是跟美国的高校也打起来了吗？打的过程中间，他就说所有中国留学生到美国去留学的留学签证都不发了，那就引起中国的强烈不满那紧接着，美国对中国也不满，不满是什么呢？他说当时日内瓦谈判的时候中国已经答应了中国要卖给美国稀土。因为大家都知道，川普这次搞贸易战的时候中国在4月4号开始发起反制。反制过程中间有一条非常重要，就是中国对7种中重稀土元素对美国实行贸易禁运，尤其还列了一些管制名单，比如说美国的军工企业洛克希德马丁雷神通通不许卖给他们。那这个对美国的影响非常大我们专门做过一期节目就稀土在现代工业过程中间差不多就相当于食盐。如果你没有这个食盐你就整个这个做饭可能你也能做出来，但是基本上就食之无味。你就比如说新能源汽车，新能源汽车里头现在的转向装置、节能装置，包括的电机装置，包括摄像头里头，都需要用到稀土元素。如果没有稀土的话，整个新能源汽车产业都可能面临灭顶之灾。你就比如说这次中美贸易战之后美国福特汽车在芝加哥有个工厂就停工了。为什么停工了？因为电机里头要用到稀土所做成的永磁材料。这个永磁材料中国对美国宣布禁运，那这整个汽车产业这生产线就停工了1个星期。所以这个在全球新能源汽车产业都造成了恐慌，导致很多汽车企业想要把生产线搬到中国去，至少要把电机生产线搬到中国去。你就比如说美国的有些企业就打算把电机在美国生产好了运到中国，在中国把磁铁加上去，加完磁铁之后再把电机运回到美国，然后在美国的生产线转到汽车上。那你想想这多折腾是吧？还你比如说人形机器人，马斯克
不是现在正在搞吗？人形机器人，这人形机器人里头也要用到稀土元素中间的这个永磁材料，所以马斯克当时也就讲了，中国对美国的这个稀土的禁运呢，对人形机器人产业也构成了重大影响。这还是民用范围内呢，更重要的就是军工企业啊 ，F-35洛克希德马丁公司在生产啊。那么现在每生产一架 F-35的飞机要用到23公斤的铵，这铵呢几乎全部用于军事用途，而这个铵这种稀土啊，全世界90%以上全部由中国生产。那中国现在一卡脖子，你洛克希德马丁公司都傻眼了。所以当时很多人就问洛克希德马丁公司 ，F-35还能按期交货吗？这个洛克希德马丁公司说，他说这个我们尽量想办法，但是最核心的问题还请你们去问美国总统特朗普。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就是中国对稀土这个卡脖子啊，对美国构成了重大影响。4月份，中国的稀土出口啊，环比下降了一半，只有2626吨，那就是跟3月份相比啊，一下子下降了一半。那这下降的一半，那就对整个全世界的稀土产业链构成了一个巨大的影响，价格飙升。更重要的是啊，你不光是价格涨了，你想买不到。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美国就指责中国，你赶紧卖呀。那中国就说了，我们当时在日内瓦期间根本没答应卖给你啊，我们只是谈关税呀。那在这种情况下，这过去的1个月里头，双方实际上光吵架了，没有谈判。那么到了6月5号的时候啊，峰回路转啊，中国的国家主席习近平跟美国总统川普啊通了一次电话。在通电话之前的2天，川普啊就自己发了他自己的真相传媒，他说我跟习近平是哥们儿，但是呢，习近平这个人就是不太好谈判，比较态度强硬。6月5号啊，这2个人呢就通电话，通了1个半小时，90分钟的时间啊。这90分钟的时间里头，这习近平就跟特朗普讲啊，他说这是中美关系啊要走到正道上来，就是关于日内瓦那个东西啊，这个就贯彻执行啊，你不要让美国对华鹰派影响对华关系。同时还讲到台湾问题啊。那特朗普呢肯定是核心要讲稀土问题啊，这稀土问题那是心心念念，对整个美国这个社会构成巨大影响的嘛。在这个过程中间，双方谈话的内容还比较友好，这个称兄道弟，最后互相邀请对方到各自的国家进行国事访问。在6月5号，双方进行这个元首通话之后呢，紧随其后啊，就开始进行了6月9号的中美伦敦的贸易谈判。那么当时啊，这个实际上美国已经跟日本的这个商贸谈判已经列入到谈判计划了，结果美国也顾不上日本了，直接就奔英国去了，所以日本就被闪到一边去了。日本说，那我们现在在物理上已经谈不成了，只能等中国和美国谈完之后，日本跟美国再进行第5轮谈判。这里头比较意味深长的是啊，就6月7号这一天，中国的商务部还发了一个回答记者提问，他就解释中国稀土这个管制。这稀土的管制啊，中国讲符合全世界的惯例。那我们中国为了维护自己国家安全和利益，我们对它进行这个许可证的管理。然后这个管理呢，也是坚持中国一贯的维护世界和平这样一种立场。这句话意味深长啊，言下之意啊，就是说你民用可以，军事你不行。实际上这一次中国的许可证管理啊，本身呢，它不是说不卖给你，但是它对所有的这些外商啊，它提出了一个要求，就是你的稀土从我中国进口，你要告诉我最终用户是谁，最终用途是什么，然后呢，你向中国的商务部申请配额，中国的商务部呢给你批复，给你发配额，给你发配额也就意味着你要对这些稀土出口给你的最终使用用途进行负责。那也就是说，我卖给你的啊，你只能按照你申请的许可证的用途去使用，除此之外你不能用。那这个实际上被称之为是外科手术式的打击，就是要对最终的用途进行管理。美国不是就军工企业吗？我就拿你军工企业来管制。所以你看那句话里头讲到了吗？说要维护世界和平。那言下之意就是你这个生产那么多 F-35的飞机，对世界和平有威胁呀。还有你美国那些导弹，你导弹前面那个制导部分都是用到稀土元素吗？那你是对世界和平构成重大威胁，所以我不卖给你。
然后其他的新能源汽车啊，也包括什么人形机器人，好说好商量，没问题，你只要向中国申请，中国就会给你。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吗？在这个过程中间，中美贸易战到此时此刻已经由关税战蔓延到了什么？蔓延到了产业链之间的战争。所谓的关税战，大家都知道啊，美国实际上凭借着它自己啊是一个巨大的买方市场，因为美国构成了一个全世界最大的消费市场嘛，它基本上消费了全世界1/3的商品，它就有了购买力，购买力它就可以跟其他国家来就关税问题呢，它讨价还价。那是由于它的购买力呢，给它的这样的一个要价的资本啊。但是呢，中国现在跟美国之间互相较劲的过程中间，已经不是这个购买力为背景的关税战了，而是一个产业链之间的冲突啊。因为中国控制了稀土在全球范围内的产业链，整个全世界稀土啊，大概80%是中国生产的，极少数涉及到军事的这个使用用途的那些重稀土元素啊，甚至90%都是中国生产的。中国不仅仅控制了稀土的上游，而且控制了稀土的下游的加工环节。那美国你要想在短期之内，摆脱中国的依赖，解决自己的稀土的这样的一个生产供应问题，无比困难。所以这就是一个产业链之间的冲突啊。所以在这种背景下，6月9号，中国和美国在英国的这个伦敦展开了这次商贸谈判。第一天啊，双方谈判呢，谈了6个小时，谈的时间不长。然后据说啊，川普啊讲了，他说传来的都是好消息。 We are doing well with China. China's not easy. I think we're doing very well. They're over there now. I'm only getting good reports. 但是第二天呢，就峰回论斩了。上午谈了几个小时，下午谈了几个小时，到大家吃完晚饭之后，这个谈判又在继续。晚上8点钟的时候重开谈判。谈判1个小时之后，贝森特从里面出来了，还没谈完，最后一直谈到午夜，整个谈判才算结束。那么这次谈判呢，中方只公布了一个非常简单的新闻稿。这个新闻稿里头啊，讲到了啊，就中美双方就2国元首啊谈话的精神，以及日内瓦当时谈判达成的框架，达成了原则一致。这是中方的这样的一个新闻稿的内容，而且呢，就双方共同关心的问题取得了重要的进展，基本上就是这句话啊。那么美方呢，这个当时谈判结束之后啊，第2天特朗普啊就发了一个推特，这推特就讲了，他说这个谈判非常成功，他说中国呢是向美方收10%的关税，美方呢向中国收55%，紧接着呢就中方就把稀土都给美国了。然后呢，美方欢迎中国的留学生到美国去留学，使用美国的大学资源，就这3条。当然，他也说了，这需要中美双方元首的共同批准。给人感觉，这美国在谈判的过程中就获得了非常重要的进展吧？你想，中国把稀土给美国了，中国获得了什么呢？中国只是留学生到美国去留学。但我觉得，特朗普的这个推特肯定没把话讲完，他肯定隐瞒了非常重要的信息。那接下来我来分析分析啊，就是这个谈判的最后的结果啊。首先第一点啊，其实中美双方没有达成协议，你可以看中国那句话，只是达成了原则一致，而英文媒体里头都用了一个框架协议来说。所谓的框架协议也好，也包括原则一致也好，实际上都是一个意思。这个意思就是中美双方在这次伦敦谈判过程中间没有达成协议，这个协议最后需要中美双方的首脑共同来拍板。那么在6月10号这一天谈判完之后啊，美国的商务部长卢特尼克出来之后呢，就面对记者他也是简短的接受了记者的采访。But do we have any breakthroughs? Any? Well, I think we have the 2 largest economies in the world have reached a handshake, right, for a framework. We're going to start to implement that framework upon the approval of President Trump.And the Chinese will get the President Xi's approval. 他的话说的实际上也非常含糊啊，他讲到了，他说是中美这2个大国共同握手。那么落实呢日内瓦的谈判呢，这个是骨头上也长了肉，你可以看到吗？非常非常虚，没有什么特别核心的内容，而且他还暗示，有可能啊，还需要中美这2个国家的元首
再通一次电话，才有可能最后达成协议。所以啊，这一次中国和美国在英国伦敦的谈判啊，应该说是在双方这个层级上是没有达成一致的，有很多非常重要的内容是需要习近平和特朗普啊最后拍板，甚至不排除双方再通过一次电话。紧随其后啊，那就是说中国给他们卖稀土啊，那中国其实啊肯定不仅仅需要获得中国的留学生到美国留学，中国一定附加前提。那么中国附加的前提是什么呢？那么我们来分析一下啊，其实美方非常在意啊，在意什么呢？就是中国是不是要从美国那个地方获得芯片。第二天，那当时贝森特不是赶回到美国的众议院吗？参加那个听证会嘛。那美国的众议员呢也非常关心这个问题啊。One question regarding that, and that's a headline here that reads that Trump eyeing easing U.S. chip export restrictions to secure Chinese rare earths. I think all of us recognize the vulnerability the United States has with respect to rare earths. 非常关心中国是不是要求美方解除对中方的全面的芯片制裁，因为大家都知道，美方禁止向中国出口最高端的芯片，就是 H20 芯片。英伟达非常不高兴啊，因为当时已经生产出来了50亿美元的芯片在中国市场，结果呢不让卖了，据说都销毁了。那么英伟达是非常不开心的啊。那美国肯定是担心这些芯片到了中国之后啊，拿这些芯片去训练这些人工智能的模型啊。那么在人工智能这个方面，如果是赶超美国不得了。所以当时的那个议员就问贝森特，你们谈的过程中间有没有这个放弃对中国的禁运呢？那贝森特说的也非常含糊啊。To the Senator Van Hollen, to the extent that article makes it seem as though there is some quid pro quo, there is not. So there is no quid pro quo in terms of chips for rare earths. 他说没有，我们没有交换，这里头中国跟美国之间谈判过程没有交换。言下之意就是中国把稀土卖给美国，美国并没有由此交换利益。那这个议员又接着问呢 I take it to mean from that there's you're not saying that we won't increase the access to China of our highest end chip technology. I'm not saying you're saying we are. I'm just asking you haven't ruled that out. Is that 你没有交换的话，关于这个芯片问题，你有没有解除？贝森特说了一句话，非常令人意味深长。他说了 You're referring to NVIDIA chips mostly? I'm referring to NVIDIA chips and the other high-end chips and the manufacturing equipment to produce those chips. Yes, but in fact, we have done just the opposite. We put export controls on the NVIDIA H20. 那么我们再看卢特尼克当时啊，从那个谈判会场中间出来，他怎么说的？卢特尼克就说了 Also, there were a number of measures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put on when those rare earths were not coming. You should expect those to come off sort of, as President Trump said, in a balanced way. When they approve the 平衡的方式，一定就是说中国有所得，中国也得到了他们中国想要得到的那个东西，那才叫平衡原则嘛。而且他也讲到了，他说这个最后的方案是有利于中美双方共同促进的双赢的结果，而且有利于扩大中美双方的经贸合作关系。而且他还提到了 President Trump's fundamental goal is to reduce the trade deficit and increase trade. So this was the first step, the framework by which we will then approach and discuss growing trade. 你通过这几段话你来分析啊，我个人觉得啊，芯片美国可能在 H20 这方面呢咬住了没有放松，但是 H20 之外的芯片可能会解除对中国的禁运。甚至华为的芯片在全球范围内，就是说都不可以用，这也有可能解除。因为中国是要求美方在这方面有所放松，因为你卡我的脖子，那我也要卡你。那既然你让我放松，那我也要求你对我来放松嘛。那互相卡脖子的时候，那同时松手，双方至少现在都不窒息了啊。另外一个方面呢，那不是解决美国对中国的贸易逆差吗？那我认为
其实美国那乙烷，就前一段时间不卖给中国那些乙烷，我估计都会恢复对中国销售，因为会解决美国对中国的贸易逆差问题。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吗？特朗普说的，他说这个中国留学生到美国去，这仅仅是其实谈判过程中间不重要的一个细节，最重要的细节，特朗普并没有在他的那个社交网站上披露出来。这是我对中美这次谈判过程中间最终谈判结果的一个预测准不准？大家过2天可以看出来了那节目的最后呢，我想讲一下就我说的这一次中美的谈判过程中间最重要的一个转折，就是双方由所谓的贸易战、所谓的关税战，转到了所谓的产业链之间的战争。而产业链之间的战争美国就没有那么大优势了。美国对中国可以卡脖子的是芯片，而中国对美国卡脖子的现在是稀土。那么稀土虽然说其实在全球范围内资源也不是特别的稀缺但是美国要想建立自己的稀土供应链，困难可能比很多人想象的要大。据说美国的国防部已经说了，在2027年，美国所有军工企业的稀土要完全摆脱对中国的稀土资源的控制。但是很多人都不乐观，就认为2027年可能做不到，因为美国现在呢让必拓集团呢在加拿大建一家稀土的这个加工企业，那么同时呢，美国在格陵兰那个地方也要收购一家的稀土企业但是这稀土无论从这个冶炼到加工这个过程中间的技术储备其实都不是1天2天能够建立起来的。所以有人估计，美国要军工企业摆脱对中国的依赖，可能至少需要5年的时间。但是这5年的时间在现在特殊的时代其实可能已经可以决定很多事情了。那你美国你现在的关税战对中国你打，为什么你打不下去了？就是中国用产业链来遏制美国的关税战了。所以当你的产业链对中国构成依赖的时候，你所有的关税的这种所谓的措施就全都失效了。而且下一步在这个产业链之间的彼此掐脖子的过程中间，实际上美国实际上也很难占得先机。Our trade with China, which will reduce our trade deficit. But first, we wanted to get the framework launched. Is there enforcement in this deal? As long as Donald Trump's the president, there's going to be enforcement. Just trust me on that. Well, that's a really good answer. I love that Phase answer. one trade deal come up? Geneva was 4 weeks ago. How do you avoid having this situation happen again? 也不光是在稀土你在很多其他领域内，你的产业链全部转移到中国所以我认为未来其实对于美国来讲，最重要的是要在中国之外要建立起一套不依赖于中国的产业链，这个无比重要。这个产业链不一定在美国，但你跟中国之间面临着这样一种价值观层面的对撞，也包括经济领域的竞争，那你产业链如果完全在对方的这个境内，那你还怎么打呀？所以这个产业链不一定非得在美国本土，但你至少在美国的盟国，比如说日本韩国欧洲这个国家。那这些国家，如果你的产业链构成了美国这个整个体系中间的一部分的话那你跟中国在进行产业链的博弈过程中间还算有话语权。但假如你在这个过程中间没有建构起来这样的产业链，那下一步美国跟中国之间所有互相卡脖子的这种博弈它都不可能获得上风了。所以这个恐怕是这一次美国贸易战过程中间给川普所带来的最大的教训，也给美国现在对华鹰派所造成的最大的教训。那么未来呢，美国到底能不能在中国境外建立起来一个不依赖于中国的核心产业的产业链呢？至少现在还完全看不出来，我们呢只能拭目以待好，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We have had 2 days of the productive talks. They are ongoing. My colleagues, Secretary Lechnick and Ambassador Greer, are going to be continuing as needed with the Chinese delegation. So thank you very much.
I take it to mean from that there's, you're not saying that we won't increase the access to China of our highest end chip technology. I'm not saying you're saying we are. I'm just asking, you haven't ruled that out. Am I interpreting you right?